这是一场史无前例的科学实验，眼前的潜艇在浴霸的照耀下开始缩小，内部的科学家更是愈发的紧张。此时外面的世界犹如灌入空气般迅速膨胀，片刻间整个潜艇就变成了尘埃大小。接下来他们会驾驶小艇进入人类大脑，而他们这么做的目的只是为了救治一位脑损伤的科学家。原来就在数小时前，一名怀揣情报的科学家逃向美国，结果在半路却遭到袭击，整个汽车顿时火光四起，特工也因此重伤昏迷。为了获取科学家脑中的情报，将军决定动用缩小技术，让脑科医生进入科学家的大脑清理淤血。可将军还是担心敌国的医生混了进来，此刻还不能完全相信这些人，因此他让莱德负责这次救治的安保工作。随后参加任务的几人齐聚会议室，为了保证他们在微观世界的安全，工程师要把科学家的心跳降低至每分钟32次，这样便可以减缓血液的循环速度。而他们需要驾驶潜艇通过颈动脉直达病灶，在清理掉血凝后，潜艇会顺着静脉返回到脖梗处，待命的工程师会用针管将他们抽离出来。然而作为任务的重要一点，就是他们的时间只有1个小时，一旦超过时间，缩小的状态会立即失效，那时潜艇会将科学家的身体撑爆。可更为致命的是，他们会遇到免疫系统的追杀。得知一切的几人立刻进入潜艇，莱德也在艾丽的帮助下学会激光枪的用法，很快缩小实验准备就绪。当将军下达启动指令，一个巨大的浴霸来到潜艇上方，接着潜艇在强烈的光照下迅速萎缩，片刻间就变成了硬币大小。然而此刻潜艇还不能进入人类身体，接着工程师推进来一辆叉车，在工作人员小心翼翼的指引下，叉车准确地将潜艇抬了起来。这一刻所有人都屏住了呼吸，生怕一口气就将潜艇吹飞。做完这一切后，地板下再次升起一根玻璃管，里面已经提前注满了生理盐水。随着叉车的缓缓移动，潜艇被平稳地放在了水面上。与此同时，艇内的莱德立刻打开泄压阀，潜艇周围随即波涛汹涌，晃晃悠悠地带着几人迅速下沉。可随着下潜的速度越来越快，舱内的哈德却直冒冷汗，幽闭的恐惧让他难以呼吸，甚至发疯般要打开舱门逃走。好在莱德及时发现，救援小队这才躲过一劫。然而舱外的人对这些变故毫不知情，继续下令启动缩小程序，针管在强光的照射下开始缩小，片刻间就变成普通针管的长度，而里面的潜艇也变成细胞大小。此时60分钟的计时开始，工程师立刻为针管加装助推器，同时安装上针头，接着将设备转移至实验室。在定位雷达开始工作后，医生赶紧操控针头对准脖子上的标记，而潜艇也同时调整角度。随着活塞的推入，潜艇如流星般冲出针头，成功进入了科学家的体内。科学家乘坐缩小的潜艇进入人体，结果直接被眼前的景象所震撼。微观世界的动脉犹如茫茫宇宙一般，周围数不尽的细胞仿佛点点星河。然而当众人还在人体的奇妙中沉浸时，殊不知一场危险正在靠近。潜艇的前方突然暗流涌动，片刻间便形成巨大漩涡。虽然船长奋力摆脱，可产生的吸力瞬间就把潜艇吸了进去。巨大的离心力导致所有人的身上压力倍增。正当众人无法继续坚持的时候，潜艇突然出现在一片蓝色的气泡中。原来他们竟然穿过连接点来到了静脉。此时实验室也发现了潜艇的异常，猜测他们定是遇到了动静脉漏，这才导致潜艇偏离航线。虽然原因已经被找到，可此时的他们已经骑虎难下，如今想回是回不去了，顺流而下只会遇到心脏，那里的湍流甚至比漩涡还要强上百倍。众人商议过后，只好向实验室发出停止任务的讯号。然而将军不想就此放弃，看着眼前的病人，将军突然萌生一个大胆的想法，他打算让病人的心跳停止57秒，这样不仅为潜艇提供了通过心脏的时间，同时还能保证了病人的生命。得到消息的众人立刻前往心脏，然而随着潜艇越来越近，低沉的震动声直击每个人的心底。此刻实验室已经检测到潜艇的位置，立刻用电击停止病人的心跳，而里面的船长同时加大马力，驾驶潜艇全速冲进心脏。虽然心室错综复杂的结构让人震惊，可此时的船员们已经无暇感叹，57秒的时间转瞬即逝。随着心脏恢复跳动，潜艇还是有惊无险地冲出了心脏。此刻的他们已经来到了肺动脉，眼前气体转化的过程着实让人感叹自然进化的奇妙。这时突然传来急促的警报声，同时舱内的压力快速下降，原来是刚刚电击导致供氧系统短路，此刻剩下的氧气已经无法继续任务。正当众人一筹莫展时，莱德提议将通气阀连接到肺泡吸取氧气，虽然过程非常危险，可眼下已经没有别的办法。结果当莱德去拿装备时，竟发现激光枪衰落破损，闻声赶来的几人也是莫名其妙。虽然莱德怀疑是有人故意破坏，但此刻收集氧气更为重要。很快众人穿戴好装备离开潜艇，原本以为一切会按照计划进行，结果当莱德将通气管伸向肺泡时，却发现呼吸产生的波动导致气阀无法固定。危机时刻莱德只好撕开薄膜，孤身钻进肺泡内部收集氧气。这个办法果然奏效，舱内氧气值很快恢复正常，
不料莱德稍一松懈，身体就被狂风吹走，此时安全绳应声断裂，莱德瞬间就被吸进了肺泡深处。危急时刻，莱德反应迅速，趁着病人呼气的间隙完成自救。虽然潜艇恢复了运转，可破损的激光枪又成了另一个难题。幸好莱德略懂一些机械原理，打算拆掉无线电的管件来修理激光枪。而在这之前，他们还是将消息告知实验室。得知一切的将军非常气愤，可眼下也别无他法。这边的众人得到许可，立即着手修理。而此时的潜艇一路向上已经来到了淋巴系统，眼前海藻般的纤维正是淋巴系统。此时路过的潜艇防止被缠只能下降速度，然而更糟糕的是，无处不在的抗体正在吞噬着细菌异物。如果潜艇被他们识别出来，那么众人将会面临被吞噬的风险。为了能够节省时间，众人决定从病人的内耳转向大脑。好在实验室已经明白他们的意图，将军立刻下令保持安静，因为外界的任何噪音对缩小的潜艇都是一场灾难。然而正当潜艇准备穿越内耳时，船长却再次发现问题。原来刚刚的网状纤维堵住了进气口，潜艇引擎过热只能停下，无奈众人只能出舱维修。经过大家的相互配合，絮状纤维很快就要清理干净，此刻引擎动力也逐渐恢复。结果实验室这边的助理发现医生汗流不止，本打算拿条毛巾为他擦拭，不料一不小心碰掉了剪刀，巨大的声响瞬间传入耳内，所有人被震得东倒西歪，艾丽更是被冲击到纤维上无法脱身。莱德见状赶紧上前营救，结果二人刚离开纤维，弄出的声响还是引起免疫系统的警觉。就当莱德打开舱门的下一刻，铺天盖地的抗体迅速将艾丽包裹。虽然莱德及时将她拖进潜艇，可此时的抗体开始收缩，艾丽被勒得已经无法呼吸，其他人赶紧将她拉进舱内，争分夺秒地清理身上的抗体。然而即使众人拼尽全力，可那些附着的组织依然纹丝不动。此时艾丽早已奄奄一息，危急时刻抗体在空气中突然结晶，艾丽这才幸运地躲过一劫。平静过后，众人继续出发，驾驶潜艇一路来到病人的小脑。很快众人在前方发现了大片淤血，眼下时间紧迫，医生赶紧拿着激光枪前去治疗，可哈德却认为这是不可能完成的任务，建议大家立刻返航，但莱德却直接关掉了潜艇引擎，接着与医生一同出舱。三人很快来到了病灶下方，随着阵阵的激光闪过，神经元表面的凝血开始层层脱落，想不到清理工作会这么顺利，片刻间淤血已经消失过半。哈德见状决定卸下伪装，趁着船长不注意直接将他击晕，原来他才是队伍中的间谍，隐藏多年只为了这一刻。接着驾驶潜艇朝着三人冲去，危机时刻莱德抢过激光枪，毫不犹豫地朝着潜艇射击，产生的高温瞬间穿透船舱，失控的潜艇一头撞进神经网，异物的入侵立刻引来了白细胞。莱德见状赶紧前去营救，此刻船长已经苏醒，而罪魁祸首哈德却卡在了驾驶室。莱德本想将他也救出去，结果却发现白细胞如同乌云般开始向四周蔓延，无奈莱德只好带着船长离开，剩下的哈德与潜艇瞬间就被细胞吞噬干净。如今没了潜艇，四人只能朝着附近的眼睛游去，可实验室对此却并不知情。眼看60分钟的时间已过，将军立刻准备对病人进行开颅手术，结果在下刀的前一秒，将军突然意识到潜艇或许已经被毁，完成任务的他们一定会寻找最近的路线。恍然大悟的手下立刻检测病人的眼睛，在这果然发现了救援小队，立刻将他们提取到再剥片，接着小心翼翼地把他们转移到外面。在众人的翘首期盼下，四人的身形逐渐恢复，转眼间就变成原来的模样。这一刻所有人激动不已。本片上映于1966年，虽然视觉效果略显陈旧，但故事的叙述放到今天也仍不过时。这不仅是一场神奇之旅，更是人类对科学的无限幻想，希望将来这些想象都能一一实现。